成立这个 The James 就最大的目的希望让电竞产业让我们的电竞选手能够得到最好的保护，最好的资源，最好的后盾，最好的家园。所以成立这个有跟周董聊过吗？杰伦可能知道吧，但我们没聊过，因为我们毕竟是比较不是敌人、啊、他的队伍是可以进入我的 James 的 James Club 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们的是一个家庭，他们的是一支队伍。哦，对对对，他们只能纳入你们旗下。就是要这样搞，重点是我们玩的项目都不一样，都不一样。可能 J 兄跟杰伦兄，他们玩的会一样，对。所以三个 J 哪一个比较厉害？哪三个 J 加我吗？对，我篮球打得不错，但我电竞也玩得非常好。我真的，我电竞打得好，我从小就爱打电动，而且我现在打电动打不讲不讲。那家人知道你成立这个俱乐部？哦，他可能觉得我6岁的时候就成立了。那跟那些选手还会有什么规范呢？要听你的歌吗？听你边打电动那是一定要的。不然听谁的歌是他们的权利？要听谁的歌？不要这样子乱讲。再学。